这架满载乘客的波音777型客机刚起飞不久，便遭遇了致命险情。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下，飞机突然以550公里的时速向着太平洋急速俯冲而去。2名飞行员穷尽一切方法试图将飞机改出。如果以这样的速度继续下去，10秒钟后所有人就将葬身于大海之中。那么这架客机上究竟发生了什么？面对如此严峻的考验，机组人员是否可以力挽狂澜，拯救所有乘客的性命呢？2022年12月18日，一架联合航空172号班机正在美国夏威夷州毛伊岛卡葫芦伊机场等待起飞。它的飞行路线是前往加利福尼亚州的旧金山国际机场，全程大约需要5个半小时。而我们这期视频的涉事机型是一架22年机龄的波音777-200。作为全球最大的双引擎宽体客机，自问世以来直接成为许多航空公司长途航线的主力机型。直飞此次航班任务的机长拥有30年的飞行经验，累计飞行时长超19000小时。在担任波音777机长之前，曾驾驶过空客320。副驾驶虽然加入公司年限相对较短，但总飞行小时数也达到了约5300小时。机上共载有271名乘客和10名机组人员。在前往机场的巴士上，出于安全考虑，机长和联合航空一位调度员取得了联系，以了解夏威夷群岛周围最新的天气情况。显然结果是不尽人意的。经过讨论，他们决定出来一条新的备用航线，其目的就是尽可能的避开暴风雨最严重区域。当几人抵达机场登上飞机后，乘务长第一时间向机长报告说，他们降落前遭遇了严重湍流，机舱发生了剧烈颠簸，导致多名乘客受伤。机长对乘务长进行了感谢，随后自己先进行飞行前一系列的准备工作，而副驾驶则需要完成绕机检查。在此期间，他收到了朋友发来的信息，告诉他数小时前一架夏威夷航空的空客330在降落时遭遇了湍流，导致多名乘客不同程度受伤。回到驾驶舱后，副驾驶将这一情况转告给了机长，两人也意识到在起飞时一定要格外小心谨慎。就这样，两人开始执行飞行前简报，乘客也开始陆续登机。然而不久后，副驾驶突然发现这架飞机的 APIS， 也就是自动终端信息服务系统不能使用。它是一种持续的无线电广播，能够为飞行员提供最新的机场信息。无法使用的情况下，副驾驶只能打电话联系塔台获取信息。空管告诉他们当前风向风速以及将使用20号跑道起飞。同时，航空运营管理软件 Sabre 建议机组使用20度经力和降低推力值来完成随后的起飞。考虑到当前没有强烈侧风以及风切变警告的情况下，不使用最大推力起飞可以减少噪音，降低燃油消耗。更为重要的是，可以减少发动机磨损，从而延长使用寿命。而使用20度经力的设定可能对于机组来说并不熟悉，因为通常情况下15度经力是最常见的起飞设置。当地时间14点30分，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副驾驶联系塔台请求从停机坪推出和启动引擎的许可。在此期间，2名飞行员注意到风速开始在东北以及正南方向来回转变，同时伴有低空风切变警告，因此空管下令起飞跑道从20号改为02号。机长在滑行期间决定使用满推力起飞。经过短暂的滑行过后，172号班机来到了等候点，并且获准在02号跑道排队等候起飞。风挡玻璃雨刷设置为高速，天气雷达也被激活，屏幕上显示着前方恶劣的天气状况。当地时间14点49分，空管正式下发了起飞许可。机长将推力杆向前推以稳定发动机，然后推至 Take Off Go Around 位置，这就将自动油门设定为全推力起飞。滑行数十秒过后，飞机顺利起飞，并且以12到15度俯仰角持续爬升。本以为这又是一次正常飞行之时，意外发生了。